大家好，我是旭哥沃凯岸，欢迎收看旭哥手游攻略。那这是格兰骑士团最新的妹子放置型手游啊，旭哥来做攻略啊，这个超香的。好，那今天要分享这游戏的最强的开局推荐，开局要选哪三只角色呢？看这一集就对。还有这个最快速刷手抽的方式啊，一定要学起来，要怎么样刷手抽最快速的刷法。以及最后呢，有这个最全最多的礼包码详细的兑换教学攻略，因为很复杂，所以旭哥花很多时间讲解这个礼包码兑换教学，大家一定要把它看起来啊。好，还没订阅频道呢，记得订阅频道，随时观看旭哥手游攻略频道各种最新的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码、礼品码、兑换码、游戏的虚宝序号独家最新。好，那前面可以看格兰骑士团呢，非常精致的动画，有妹子可以看。那旭哥先来讲一下这个最快速刷手抽的方式。那大家进游戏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绑定账号，你就用那种游客账号就好了。进入游戏，然后玩了大概五分钟呢，他就可以刷手抽，那边有这个十连抽可以刷。那刷完之后呢，你还可以就是进去这个主线去领这个奖励，这样。那奖励领完之后呢，你再去就是领这个邮件嘛，邮件领完再去刷。那刷完角真的不满意的话，你就可以把这个账号删掉，这样啊，删掉再重刷这样。所以大家记得，就是说你刚开始千万不要绑定账号，就是你只要就是玩大概五分钟，就会有这个手抽可以刷。那刷完再去领奖励，奖励领完了不满意，刷了之后就抽完转蛋不满意之后再把它删掉，点那个右上角齿轮可以选择那个删除账号。那删除账号之后呢，就可以再重新再刷一次，就是这样。这个就是格兰骑士团刷手抽的方式。所以大家最快速刷手抽的方式，旭哥就提醒一下大家，千万记得啊，不要这个绑定账号。刚开始的时候，等到你刷到满意的时候再去绑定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游戏了。所以刚开始千万不要绑啊，不要绑账号，就是去刷，刷完再绑就好了。哦 ，Let's go。那我们就是刚开始很多这个角色可以去做切换，妹子啊什么的，不错玩啊。哦，这个是 BOSS 是不是？哦 ，BOSS 打一发我们就快挂了，太瞎了吧，太猛了。哦，放大招来。直接免疫耶！哇，好屌，无敌状态。他变超级赛亚人了，这个超级赛亚人骑士团，他的头发还就是整个竖起来，真的像超级赛亚人，太好笑了吧？有没有？像是有点像特兰克斯，因为特兰克斯是拿剑的。特兰克斯是你。没有，他超级赛亚人就结束了，整个软掉。好，那刚开始有这个公主啊，这个欧派公主，香啊，那我们就可以取名字了，骑士团就叫旭哥好了。好，好，那刚开始呢 ，T0 最强的队伍啊，最强的开局的话要怎么选呢？跟着旭哥这样选就对了，一定要选女角啊！这三个女角选起来，首先是这个风枪，这个狙击手啊，这个娜玛丽这个女角超香，有欧派嘛。再来选这个小萝莉，可爱小萝莉酷伊魔法师，这个是很强力的输出的角色。最后呢，选这个水的精灵使塞利亚德，就是这个女主角。选这三个女角呢，就对了。开局基本上就是选女角，玩这种游戏呢，女角都是非常强势的，那男角呢就旁边坐板凳啊，因为大家也想要看女角。说真的啦，旭哥角就是不知道强度的话，也都是优先选女角，更何况这三个女角强度是最强的。所以 T0 开局的这个主法呢，就是选择这个风枪，那玛丽的这个狙击手，然后库伊魔法师这个火法，以及最后呢塞利亚德这个水的精灵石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局了。好，那旭哥就来分享这个格兰骑士团最新最全的礼包码兑换教学攻略啦。
首先我们必须要到这个网站，哇，这个换法跟《三国志幻想大陆》非常的像啊，因为他们是同一家公司的，所以之前有换过这个《三国志幻想大陆》，或是看旭哥的这个攻略的话，应该知道怎么换。好，就到这网页 granshaga.siailiagames.com.tw， 然后斜线 granshage 斜线这个CONVERT 井字号，然后这个斜线 HINDEX， 在这个网站就是 GRANSAGA.SIAILIAGAMES.COM.TW 斜线 GRANSAGE-COMVERT 井字号，然后斜线 HINDEX 到这个网站就可以兑换了。那下面就是要登录，登录之后呢，就可以输入这个兑换码，跟这个《三国志幻想》都大概 99.9% 是一模一样的玩法。好，那登录之后呢，你就可以选择你绑定的账号，像旭哥是在酷声之杀旭哥，然后接下来就输入这个兑换码就 OK 了。哦，这个跟这个《三国志幻想》都真的超像的，那真的有点复杂了，他们之前也是这样，后来又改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输入这个兑换码，大写的 FG。然后 DV， 然后横杠，然后 UDPR， 然后横杠，然后 CWYA， 然后横杠，最后是 BHDL FGDV 横杠 UDPR 横杠CWYA 横杠，然后 BHDL 都是大写，按兑换就显示兑换成功啦，爽啊！领到这个礼包码，这个是专属的时装啊，超爽的。那接下来就去领取就 OK 了。好，那接下来一样就是选择角色酷声之杀旭哥，就选择你的伺服器按角色。那兑换码我们就来输入，都是大写的 UDDS， 然后横杠。FYFM， 然后横杠，再来是 HQNH， 然后横杠，再来是 KGQAUDDS 横杠 FYFM 横杠，然后 HQNH， 然后横杠 KGQA， 接下来按兑换就 OK 啦，这边就可以输入大写的这个 MPFB， 然后横杠，然后 BYGJ， 然后这个横杠，接下来这个 TDDWMPFB， 然后 BYGJ， 然后 TDDW，